习总书记到葡萄沟来调研，边走边问，字字句句都体现了对各族群众的关心和关怀。我们这个葡萄沟啊，种植葡萄历史呢有2700多年了，沟里有10000名群众，有90%是维吾尔族，以旅游服务和葡萄种植收入为主，通过农民直接就业，从事旅游服务业，开民宿、开农家乐、葡萄销售，对农民的增收的作用非常大。我们以后的还要按照总局的指示吧，利用旅游业来把群众的收入做一个提高。第二个方面呢，是特别注意保护新疆的文化历史。跳舞的时候，总书记就从那里走过来嘛，不敢相信。我们是吐鲁番歌舞团的专业演员，我们在这演出的时候，有世界各地的观众嘛，这样看我们跳舞，我们非常非常开心。希望以后我们还会这样子宣传我们这里葡萄沟的新疆吐鲁番的这个文化。习近平总书记呢，非常关心我们吐鲁番的葡萄产业和民生问题，这对于我们来讲也是深受鼓舞和感动。我们将进一步的加大对葡萄全产业链的研究、开发和利用，延长产业链，增加农民的收入，做出我们最大的努力和我们应有的贡献。总书记关心和关注的是旅游富民，接下来呢，我们投资和开发的一些项目，能够使更多的老百姓在葡萄沟景区实现就业，同时通过我们的旅游产业呢，包括产品的深加工，以及产品的销售平台，能够带动当地老百姓在这个平台上进行更多的这个展示以及销售，实现老百姓的这个收入的增长，使我们各族人民像石榴籽一样紧紧地抱在一起，走上共同富裕的道路。